连击双军逆风翻盘。期间，钟真从弃马开始便步步为营，在濒临一步绝杀的关键时刻，7步连斩，马炮勾连，完成绝地反击。开局钟真中炮横车，第5步就直插黑方第2线，为后续的致命突破埋下关键伏笔。眼见下一步红车在平底马就要丢，黑方当然跃马屯边提前规避。钟真挺进边兵继续围剿，黑方就趁机渡河剑指红方空虚右翼，风云骤起。钟真不为所动，跃马亮车，日本齐王顺势吃兵压马，红方横车抬起之后，进炮巡河，暗藏套炮打马的后招。钟真假装不知，双车穿插控住2肋，黑方暗自窃喜，赶紧调炮过来施压3路线，局势瞬间棘手。红方进退维谷，退马则底线告急，进车护马则中路失守，黑方当头炮再配合右车捉炮，攻势不容小觑。钟真是如何处理的呢？果断跃马盘河，弃马攻杀。黑方进炮打马，他就翻炮打回。黑方遵循死子不及吃的原则，炮击中路，先来一将，这才考虑是在吃一炮还是先行出车的问题。经过计算，他否决了吃炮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红方进马踩炮是先手，黑方退炮别马腿，红方就2肋插刀卡向眼。黑方此时出车，红方马踏中弓再奔卧槽怎么办？随便拔车出来就直接带走。如果黑方胆敢翻炮打马，那更加糟糕。红方中炮再抡，黑方无论怎么走，一步大刀剜心，直接教你做人。所以实战中，日本齐王最终忍住诱惑，选择先行出车捉马。钟真则计划不变，跃马渡河。正如预判，黑方后撤阻断红马奔曹之路。此时红炮仍处于险队，换作常人定会急着躲闪。钟真却剑走偏锋，快马加鞭，主动招惹黑车。这真是想什么来什么，日本齐王接受好意，顺势进车瞄向。黑方中炮闪闪发光，现场给所有人都以为红方必然要退车回防，届时黑方便可在安心吃炮，连削带打之下，红方攻势瞬间烟消云散。谁曾想，这一切都在钟真的算计之中。御驾亲征再送一项，黑方顿时喜笑颜开，吃将之后顿挫叫将，将红帅逼回原位，完成反锁。此前日本齐王有炮不吃，本就所图甚大，此刻更加看不上红炮，果断双车集结，只需再平一步便可形成双车错绝杀。但他不知道的是，平静的棋盘之下早已暗流汹涌。只见钟真突然挺直腰板，直冲9攻，竟然再弃一车，这步棋石破天惊，令全场安静下来。这枚陷局暗藏剧毒，黑方胆敢轻举妄动，红方钓鱼马，一步绝杀。这种小伎俩，日本齐王当然看破，微微一笑，不为所动，坚定平车错位，自认胜利近在咫尺。但输赢只在一步之差，很快他就笑不起来了。棋友们不妨双击屏幕暂停思考，试想此刻执红旗的是你，能否算出钟真的7步反杀？若能看透，真要给自己点个大大的赞。揭晓答案就在黑方为自己的大局观点赞之时，钟真7刀连斩，一气呵成。第一刀中路直接爆破，飞象是铁门栓，吃车是钓鱼马，黑方唯有称是挡红帅。第2刀当头一棒，黑方双士都不敢动，只能御驾亲征。第3刀贴脸开大，再现一车，黑将别无他选，只能含泪吃车。紧跟着第4刀羚羊挂角，黑将还要回来。第5刀平车再追，黑将连滚带爬，回马金刀，再用炮轰。黑方疲于应付，最后一斩还是来了，借帅助攻，一马定江山。最后这7步连斩如狂风骤雨，一气呵成，其大局之宏阔，算度之深远，实乃象棋思维之巅峰，值得点赞收藏，反复品味，棋力必然大涨。